欢迎大家收听每晚一个恐怖故事。今晚已经是第56晚了。春天原来是苏醒的季节，可是在这个时日，人却总是打瞌睡，精神无法集中。今天是季言出院的日子，可是等我想起来，来到医院的时候，病床上只有黎正一人躺在那里。季言可能并不在意，他或许可以体谅我最近工作繁忙，可是我自己却并不这样认为。似乎最近的记忆力越来越差，忘记来了。他说了，自己和李多先回去了，叫你不要担心。黎正望着窗外，似乎在对我说话。好在我早已习惯了他的态度，倒不觉得什么。不过既然来了，总不好现在又离开，只好尴尬地坐在了早已收拾干净整齐的季言原先的病床上。记忆力是很奇妙的东西，有时候一直想寻找的东西，无论如何想破脑袋都找不到。可是当你不想找了，几乎忘记的时候，它自己又忽然冒了出来。有些东西丢了也就丢了，但有些东西丢了就永远也找不回来了。黎正从床上滑了下去，双手当作枕头靠在头后，眼睛无神地望着天花板。哦，那是怎样一个故事？我饶有兴致地朝他挪近了些。黎正没有回答我的意思。当我以为他已经睡着的时候，他那带着童音却又以非常成人口吻的语气开始叙述起来。每个人都会有记忆力不好的时候，哪怕是可以一目十行、心算很好的记忆力超人，他们也有不记得东西放哪里的情况。在我以前上大学的时候，学校里经常流传着一个故事。邻里是一名大一新生，但凡新生都对学校都抱着很大的热情和希望。学校很大，对大多数刚从狭小的高中校园里走出来的高中毕业生来说，这是第一个感觉。邻里自然也不例外。办好报名手续，铺垫好床铺后，他决定一个人出来走走。邻里的家离这个城市很远，不过他没让父母来送他，18了，应该像个男子汉。邻里用这个借口拒绝了父母来送的请求，不过他们同样很高兴，因为儿子长大了。邻里顺着宿舍旁边的一条绿荫带散步，那里种植着很多树木，非常的茂盛，呼吸着新鲜的空气，邻里感到十分舒坦。其中有一棵树最为茂密粗壮，和周围的树比起来，它要巨大得多，邻里一个人都无法抱住。刚想离开，邻里好像发现草丛里有些什么异常的东西，他好像看见一道光，似乎是什么金属反射的光芒。走近一看，居然是支钢笔。说来好笑，邻里从小到大没有拾到过任何东西，倒是没少掉过钱啊书之类的。他好奇地走过去，把钢笔拿起来，很秀气的钢笔，笔帽是银色的，笔身白色，看上去还蛮新的。估计失主正在焦急着寻找吧。在笔帽处好像还刻了个字，像是个人字。邻里把钢笔揣进了口袋，回到了宿舍，只是觉得钢笔的主人刻了个人字，真是太奇怪了。邻里心想，估计是哪个急着上课的学子，或者是早上在这里背单词的人，不小心丢在这里的。看钢笔布满灰尘，估计也待了有些日子了。再说自己正好缺一支好钢笔，而且不知道为什么他很喜欢这支钢笔，因为邻里有一种奇怪的感觉，钢笔是一个女孩的，因为钢笔看上去很秀气，而且较之以前自己的笔握在手里要细一些。和宿舍的室友闲聊几句后，邻里把钢笔放进了抽屉。开始几天是军训，还没课，自然用不着钢笔。大学的所有东西都让邻里着迷，年轻的身体整天沸腾着不安的血液。同学们白天军训很辛苦，晚了又互相追打嬉闹，所以一到晚上人就睡得很死。只是朋友们都说，邻里那个方向经常传来沙沙的摩擦声音，新生办借书证要经过很多非常繁琐的程序，这让邻里很无趣。自己本来对图书馆有着很高的热情，因为在高中的时候就听曾经在读大学的堂哥说过，图书馆的书数不胜数，各种各样的类型都有，而且安静又适合长时间阅读。可是一张小小的卡片却把他挡在了门外。回宿舍的路上，低着头走路的邻里意外的又在上一次拾到钢笔同一个地方的草丛里拾到了一张图书证。图书馆的监管制度并不严格，
任何人只要持有合法的图书证都可以阅读。也就是说，如果这个证的主人还没有注销证的话，邻里就可以先大摇大摆地走进图书馆，好好的博览下中外典籍。邻里是这么想的，当然也是这么做的。图书证上主人的名字已经磨损的不是很清楚了，不过还好照片很清楚，而且幸运的是两人长得居然还非常相像，说出来倒更加顺口。果然，邻里把证给了看门的老师看了看，老师瞅了瞅他，又看了看图书证，然后就让邻里顺利夫的进图书馆看书了。几天下来，白天军训，吃完晚饭，邻里就在这里看书。这种日子让邻里起初还过得非常的惬意。自己的图书证办下来以后，邻里把这位同学的图书证也就扔进抽屉没再管了。只是夜晚大家入睡的时候，依旧能在邻里床下听见沙沙的声音。有一次，邻里照例在图书馆看书，刚看到一本自己找了许久的旧书，不料自己刚刚走过去，一只葱白玉润的手忽然把书拿了下来。邻里这才发现，书原来被一个皮肤白皙的高个子女孩取下来了。你也喜欢这本书吗？女孩笑了笑，弯目如新月，笑脸似桃花。交谈过后，邻里知道女孩叫舒玉，居然还比自己高一个年纪，不过论年龄，自己却反倒比她大上几个月。只是舒玉却总是一本正经的让邻里喊自己师姐。两人开始交往起来，邻里也不知道这是不是恋爱，只是一天见不到这个女孩就心里难受。说起两人的相识，寝室的同学无不羡慕，以至于一时间新生去图书馆的流量激增。可惜大都空手而归，于是大家都半开玩笑的说邻里好福气，居然连女朋友都能捡得到。不过邻里却始终无法靠近舒玉，他对舒玉其他的事情一无所知，但是无所谓，每次见面都能聊得很开心，邻里已经很高兴了。只是舒玉经常用一种非常异样的眼神看着自己，有时候还伸出手摸了摸邻里的头发。没过多久，幸运女神似乎又向邻里招手了，她又捡到东西了。对于自己最近如此的好运气，邻里觉得可能命运真的开始对他微笑了。他这次捡到的却是一个皮夹子，也就是一个钱包。很有趣的是，当他打开钱包后，里面居然还有几十元钱和一张肯德基的优惠券。可是优惠券上面的日期却是1年多以前了，当然还是在那棵树下。1年多呀，邻里不禁感叹了起来。他翻看了一下钱包，没有任何其他证明钱包主人身份的东西。当时正是傍晚，邻里独自一人站在空荡荡的走道上，头顶繁密的树叶被风一吹，响起了窸窸窣窣的声音。随着声音，寂静的水泥路仿佛永远走不完。邻里望了望钱包，款式还是非常不错的，正巧自己也没有，干脆拿来用了。钱包的做工很精致，好像不是买的，而是由人做的一样。邻里心想，古人流行情侣间互赠香囊或者荷包，没想到现在还有这样的。只是这钱包的侧面有着一滴血迹，如雪花一样的溢散开来，虽然已经风干，但依旧红得非常鲜艳，在几乎漆黑的夜里仿佛会跳动一样。邻里盯着那血迹，感觉有些头晕，连忙把皮夹收好，回到宿舍。宿舍里没有人，邻里想起还有作业没做，决定用前些日子拾到的钢笔。正巧同学桌子上有瓶墨水，只是没有牌子。他把钢笔充满墨水，开始写字，不过写出来的却全是红色的字，在灯光下看得难受，就像刚才见的血迹一样。他用手蘸了蘸墨水，发现墨水却是蓝色的。或许这钢笔前段还有些红色墨水吧。邻里决定拿它多写些字，等前面残留的红墨水用完了再说。谁知道连着在草稿上画了很久，却依旧是红色。邻里只好把钢笔重新放回抽屉。没过多久，邻里发现自己的记忆力越来越差了，有时候自己总是莫名其妙地忘记东西。同学经常在他身后喊住他，提醒他遗忘在座位上的书或者衣物，又或是别的什么东西。邻里并没太在意，只是猜想自己学习太累了，所以他决定休息一下，正好也可以陪舒玉多一些。邻里本来打算拿着自己的图书证和舒玉一起去图书馆，
可是怎么找也找不到了。电话响了起来，是舒玉的，他正在催促邻里。邻里不愿意再翻箱倒柜的找了，不是还有一张吗？邻里翻出以前的那张捡来的图书证，可是今天图书证上照片似乎有些异样，在台灯下那上面和他有几分相似的人似乎在笑。邻里揉了揉眼睛，照片又恢复原样了，是幻觉吧？看来自己真的压力太大了。邻里自我安慰道。图书馆很安静，人非常少。邻里望着坐在一旁认真看书的舒玉，总是静不下心来。我出去散步下。邻里直起身子，和舒玉打了个招呼，后者没有抬起头，只是嗯了一声。有时候邻里真的很想了解下舒玉，似乎被那美丽的长头发遮掩住的舒玉，仿佛还有另外一张脸，一张平日里他未曾见过的脸。不知道为什么，一边抽烟的邻里还是走到了经常捡到东西的那条路上。烟是高中的时候学会的，高考的压力大，很多男生都聚集在一起互相抽着玩。高考完了，高兴的时候也喜欢抽，结果一来二去居然成了瘾了。虽然谈不上老烟枪，但一天手指头上不夹着点什么东西，邻里总有些不舒服。那棵老树在夜晚看上去非常苍劲，路边白色的荧光街灯照在树皮上，犹如月光一般，但却又比月光要冷得多。邻里用手抚摸着树皮，忽然有些感叹，他下意识地低头，草丛里居然又有东西。这次是副眼镜，很不错的无框眼镜，做工精巧。不过邻里的视力很好，也不需要这个呀。不过既然看见了就拿着吧。眼镜上干净得很，一点灰尘也没有。虽然说学校的过道一向非常干净，但还不至于一尘不染的地步，何况一副眼镜在草丛里放着，怎么会如此干净？不过邻里没想这么多，只道是这个可怜的倒霉鬼怎么老在一个地方弄丢东西。回到图书馆，却发现舒玉已经离开了。在书里他看见了舒玉留下的便条，身体不适，先回宿舍了。邻里略有失望的独自一人回到宿舍。晚上，室友们又听见了邻里床那边传来的沙沙声。第二天，邻里从床上起来，睁开眼睛，却发现原本清晰的世界一片模糊。他惊讶于自己的眼睛居然一夜之间视力大减，无奈之下，他摸索着爬下来，却发现桌子上昨天从树下捡来的眼镜。邻里忽然有种感觉，他觉得那眼镜仿佛是为他量身定做的一般。果然，一戴上去，眼前恢复了清晰，又像以前一样了。虽然鼻子上多了些压力，有些不适应，不过戴了眼镜似乎也更斯文了，比以前好看了许多。室友同学们对邻里一晚过去就戴上眼镜感觉非常奇怪，不过也不是太特殊的事情，毕竟上了大学，有好些个人都迷恋玩电脑，视力下降的快也不是什么新鲜事。邻里想给舒玉一个惊喜，不想舒玉看见他没有太多的惊讶，只是淡淡一笑。戴上了，他问道。邻里点点头，只是奇怪他好像早知道一样。我一直觉得你戴眼镜会更好看些，是不是？舒玉笑了下，非常可爱。既然他喜欢，邻里也觉得开心。接下来两人的日子过得似乎很快乐，真是羡煞旁人。邻里对于捡东西也越来越习以为常了，他还从树下拾到过其他一些小东西，像橡皮、直尺、帽子之类的。最后捡到个戒指，觉得有些贵重，于是上交了。交给15物招领取处的时候，那位秃顶戴着黑框眼镜的老师看了下，神态有些异样。邻里想走，却被他拉住了。老师的眼睛一直盯着邻里，嘴巴里似乎一直在说着，太像了，太像了。不过仔细看了看，他又失望地摇头。不过他还是扯着邻里不放。戒指哪里来的？老师有些激动，扯着邻里的衣领。邻里有些不悦，心想又不是我偷的，捡来的你还这样干什么？学校宿舍旁边的树荫道上捡的，一棵很大的树下。说完，邻里趁着老师发呆的时候赶紧跑了。邻里越来越觉得自己的脑子不好使了，他有时候甚至在和同学聊天的时候忽然卡壳，他会忘记自己想说什么，想做什么。同学们觉得他非常的古怪，邻里开始沉默下来，成绩也一落千丈。他经常自己一个人无意识地在校园里晃悠。
然后忽然发现待在一个自己都不知道怎么来的地方，唯一值得安慰的，舒玉对他越来越好，两人也非常的亲近。林里还吻了舒玉，只有和舒玉在一起的时候，林里才感觉自己生活的有价值。只是同学们依旧在每天入夜后，从林里床的方向传来一阵阵的沙沙声音，犹如砂纸摩擦般的粗糙难听。终于有一天，林里无法预料的事情发生了。那是入秋的一个夜晚，虽然白天的燥热还未完全褪去，但是夜色里已经平添了一股寒意。舒玉告诉林里，那天是自己的生日。林里非常兴奋地拿钱去买礼物，可是进了礼品店又不知道该买什么。他看来看去，似乎那些礼物都不适合他心目中高贵的公主。想来想去，他决定买一支钢笔。至于式样，他不知道为什么觉得以前那支捡到的钢笔样子就非常漂亮。林里包好钢笔，想着舒玉拿到钢笔的样子，心里非常开心。林里高兴地跑向两人约好的地点。树荫路的那棵大树是舒玉自己要求的。当林里兴冲冲地赶到那棵自己熟悉的大树下，发现舒玉早已经站在那里，一袭黑衣，长发如瀑布般洒在身后，白净的脸庞居然在黑夜里散发着绚丽的光。林里终于理解什么叫亭亭玉立了。当林里走到这位美丽的女孩面前，把手中的礼物递过去的时候，却发现舒玉的脸挂着非常陌生的笑容，不是感谢他为自己买生日礼物，也不是看见心爱的人赶来的高兴，更多的是一种期盼，一种迫切的期盼。那种眼神林里见过，老家经常活宰牛羊，然后当着路人面下锅，大家向老板约好时先要哪一部分，然后个个带着攫取的眼神盯着割好的新鲜肉下锅，再看着肉在汤锅里翻滚，等待它熟透入嘴下肚。舒玉现在的眼神也就是那样，我们分手吧。舒玉兴奋而冰冷地吐出几个字，林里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正是秋风虽未冷，心已入寒冬。林里想问他为什么，可是却无法张开口。瞬间的打击使他本来早已经不堪重负的精神一下崩塌了。他说不了话了，因为他想不起来该说什么。他想不起来自己是来干什么的，想不起来眼前的这个女孩是谁，也想不起来自己是谁了。你属于那里。舒玉把手指指向那棵大树，林里呆滞地走了过去。树的下面有东西，林里感觉到了，他还能捡些什么？林里低着头一看，一双很白皙的手抓住了他的双脚，他没有抵抗，也无力抵抗。手的主人出来了，他和林里长得很像，也戴着一双无框的精致眼镜，只不过他的腹部插着一把刀。舒玉从身后抱住林里，将头靠在林里的肩膀上。那个男人笑着朝林里走过来。我是谁？林里终于可以说话了，他急于知道自己究竟是谁。你就是我。那男人依旧笑着。林里低头一看，果然自己的腹部慢慢出现了一把刀，他的意识逐渐模糊。林里看见的最后一眼，就是舒玉挽着那个男人的手，高兴地走了出去。那个男人是自己吗？林里看见舒玉的无名指上戴着一枚戒指，很熟悉，似乎在哪里看过，好像就是自己捡到上交的那枚。林里什么也感觉不到了，什么也记不起来了。1年前，一个男孩在校园的一棵大树下等待自己心爱的女孩，由女友亲手做的钱包里有着2张肯德基的赠票，他的手里还有一支正要送给他的钢笔。男孩高兴地招钢笔刻着女友的名字，但他永远都刻不完了，他只刻了个人字，就被几个小混混刺死了。原因很简单，这伙喝醉的混混想抢他手里的钢笔，纯粹是好玩，但男孩却认真起来。他的腹部中的一刀划到在树下，他随身带的图书证、眼镜和刚从自习教室归来，没来得及放回寝室的文具散落一地，其中还有一枚打算用来求婚的戒指，他一直随身带着。第一个发现男孩尸体的就是那个半秃戴着黑框眼镜的老师，他以前可不是那样。自从他的儿子死后，伤心欲绝中粘丧子的他才甘心去做了明事务招领处的管理员。他当然认识那枚戒指，因为那是家里祖传的，是他交给儿子的，并叮嘱一定要给儿媳妇戴上，
邻里的室友很奇怪，邻里回到寝室一下就决定搬出去，东西搬得一干二净，而且说话口气也变得很冷漠。不过他们也习惯邻里最近莫名其妙的变化，总觉得交了女朋友，又是那样漂亮的女友，性格多少有些变异。据说邻里后来和舒玉结了婚，很幸福的在南方生活。若干年后，寝室来了新的一批学生，其中一个把自己的抽屉翻出来清扫的时候，发现上面居然写了字：你拿了我的钢笔，你拿了我的钱包，你拿了我的眼镜，等等等等，很多很多句都是你拿了我的什么什么，只有最后一句不是，上面用红色墨水清晰地写着：我只要你的身体。黎正的故事说完了，重新闭上眼睛，开始不搭理我了。只是当我走出门口的时候，黎正忽然说了句：忘记什么，都不要忘记自己是谁，那是最可怕的。我不自觉地点了点头，走出了病房。好了，各位听友，今晚的故事就到这里，让我们一起期待明天第57晚的故事吧。那是一个关于点穴的故事。